凭什么把我男朋友的车偷过来？你这车在我们这儿做了100万抵押，已经拖欠半年多了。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了，行车证在我这儿，怎么可能抵押？你这行车证是假的，真的在我们这儿？不可能！我马上给我男朋友打电话。拿不通的，你还是好好想想怎么还你男朋友这笔钱吧。带他们两个去喝杯茶。走吧。哎，春兰，你看，那不是你前男友吗？是啊，想不到三年不见还是个破修车的。以前吃一顿火锅都得攒好几个月的钱，得亏没跟他，要不然现在还和他吃路边摊呢。你们走吧，本金和利息都还清了。你看吧，我就知道我男朋友不会不管我的。走吧，我让我男朋友请我们吃大餐。我说以后找男朋友擦亮眼睛。今天不是我们穆总，你们走都走不了。谁？就你刚说修车的那个。他是我们大哥。壮壮。哎，怎么了？吃个火锅都要打包，你丢不丢人啊？我下次不这样了吗？我们还是算了吧。为什么？我喜欢开车的，不喜欢修车的，懂吗？分手吧。壮壮。谢谢。不用谢，举手之劳。我们还有可能吗？不可能了。你作为男孩子，不能大度一点吗？我钱都替你还了，我还要怎么大度？你知道最嘲讽的是什么吗？以前我对你掏心掏肺，后来才发现，有钱就行，钱比什么都重要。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如果有一天，你觉得对我有亏欠，不用还，你也还不起。让一下，谢谢。这里一直存在。哎，对不起啊，我们的全责，实在不好意思。怎么回事啊？我车停这儿动都没动，你说你们是不是故意的？先去车上等我吧。都怪你吹就吹，要不然我也不会撞到，我怎么赔嘛？你知道这什么车吗？怎么这么晚回来？你把家当做旅店啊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今天加班。谁知道你是加班还是出去鬼混？我现在不出去打拼，我拿什么给你喂奶？你能不能成熟一点？成熟？你成熟？你成熟的都要失去我了。我累了，先休息了。今天是我生日，这个你我。分手吧。哥，你这车应该很贵吧？你看，车不贵。你们走。哎呦，太好了，谢谢你啊。没事，我们该赔多少就赔多少。你疯了吗？不会说就闭嘴。你忘了吗？怎么医药费还没出去？哎，哥，那我去给你买两包烟啊。恭喜你。哦，也恭喜你啊，终于熬出头了。是啊，你嫁给了生活，我娶了我的先生，这不就是我们今天想要的？只是。只是什么？只是没有你的成功。变大了。哦，对了，这个你不用，你的车钱我们还上。先把你爸的药费给你。后来，终于在眼泪中明白。生日快乐。哎，哥，你一直放不下的不会就是他吧？你怎么不告诉他呀？你不懂，决定要走的人一直挽留就不礼貌。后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自己，能不能忍啊？消失在人海。我发誓我再也不要，我不减肥了。我娘记得欠我一顿烤肉。啊，好帅呀、啊！在干什么呀？我觉得我还能再坚持几天，我待会儿再跟你说。拜拜。哎，你好，你耳机掉了。哦，谢谢谢谢。没事。你也很喜欢跑步吗？啊。我们明天一起跑吧，走吧。好啊。嘿。哦，你来了，给你。
我在关门下等待个你的远方，你的脸没有化妆，我却疯狂爱上。怎么突然就下起雨来了？糟了，耳机没事吧？没关系的。那这样，你戴上试试，看能不能听见我说话。好。我喜欢你。这时候我还没来及打开音乐。傻，没什么不好意思的，一见钟情又不止你一个。这女生还挺可爱的。有了，快速跟女生拉近距离的方法，分享自己的私人。师傅，洗车。哎，来了。怎么是你啊？还在干洗车啊？啊，混口饭吃嘛。妈妈，我女儿。哦，我先帮你洗车吧。你别闹了。我没闹。你真的要跟他走吗？他是真的爱你吗？那你爱我吗？我，你口口声声说爱我，要为我努力奋斗，让我过上好日子。那你看看你一天天都在干嘛啊？打架有意思吗？帮别人洗车有出路吗？真的看不到未来。我总在每日的黑夜想你，嘲笑自己傻得可怜，没懂得珍惜，那么轻易丢了你。车还没洗好吗？让你洗个车怎么那么久？我待会儿还要开车呢。快好了。今天不是说要带我和小西去游乐场吗？游乐场？啊、哦、啊，游乐场哪天去不行啊？干嘛非要今天？我一会儿还有事儿呢。车我先开走了，你们自己打车回去吧。哎，老公慢点开。啊，多少钱我转你吧。算了吧，洗一次车的钱我还是能请得起的。那谢啦。走啦。哎。啊，他多大了？两岁了。跟你好像。上高灯光不明。哎，老板，这就是你常念叨的初恋吧。哎，老板，感觉他过得不太好啊，你为什么不告诉他这连锁店是你开的呀？为了让他觉得他当初决定是对的。妈妈。啊，怎么啦？妈妈记错了，这人上去了。哦，是妈妈记错了。妈妈，你为什么还这个老公呀？你竟然抽我的诺言，你听那叹息着里面，只剩我独自一面。